诸位朋友，我们接着要谈有关孟子的思想，是非常专门、非常深刻，也很有意思的一段，就是有关人性的问题。自古以来呢，每一个人都会关心到底什么是人性，但是即使你关心，也不见得能够有普遍的共识。最简单来说，各个宗教他们对于人性的看法就截然不同。那么如果讲哲学的话呢，哲学是对人生经验做全面的反省，也就是你活在人的世界上，你看到人的各种行为，有的你说它是善，有的你说它是恶，那首先需要有标准，是谁在判断？这个标准它很难做到普遍化，在不同的时代、不同的社会，对于一个行为的评价，有时候会有善恶的一种混淆的情况。但是我们要问第一个问题，为什么人类一定要分善恶呢？它的前提是因为人有自由，有自由的话就使得人类这个生物啊，它跟其他生物的差别显示出来了。所有的生物，人类之外的所有的生物都靠本能在生活。所谓的本能就是，比如狮子，它就要吃羊的，你不能跟它说你狮子不要吃羊，你吃草吧，那狮子活不下去了。那羊就是要吃草的，你跟羊说你换换口味啊，吃吃别的小动物吧，它也受不了。所以这种所有动物的本能啊，从生存到繁殖到它表现出来的作为，都是可以预测的。所有研究这个动物学的人都知道，动物的行为可以预测。所以你绝不能想说一只老虎你养了很久，从小养到大，它就一定不会咬人，不会吃人，它作为老虎的本性还是在的。比如说你看这个马戏团表演，马戏团可以让很多凶猛的野兽变得非常的驯良，可以表演给你看，但是很多驯兽师啊，就死在他所驯的野兽的爪下啊，或者他的口中。那他们其实也知道做这一行的危险，那他面对的这种动物呢，他的本能就是要这样子，你只能暂时压制。但人不一样，人作为万物之灵啊，他的变化太大了。比如西方有个画家，他要画一幅耶稣一生的故事。耶稣开始传教的时候呢，遇到一个年轻人，看起来真是纯洁可爱，谈了之后发现他几乎没有做过任何坏事。耶稣很喜欢这年轻人，就跟他说，你回去把家产变卖啊，来跟随我吧。这是宗教家的口吻，因为你家产变卖之后呢，你跟随我，将来升天堂，那个是在宗教里面是最完美的结局嘛。但是年轻人就很为难，为什么？因为他家里很有钱，他就不太愿意啊，只好回去了。所以画画画到这里的时候呢，找了一个年轻人做模特儿，长得真可爱。隔了几年之后，画到耶稣最后晚餐要被出卖了，他有十二个门徒，有一个出卖他，叫犹大。那他们上街去找哪一个人像犹大，看起来就像是出卖老师的样子，哎，找到一个人来了。结果画画这个人画了一半就哭了，别人问他说，你当模特儿，我们画你，你干嘛哭呢？他说，几年前你们画耶稣最喜欢的那个年轻人就是我呀。换句话说，五年十年之内可以让一个人由纯洁可爱人人都喜欢的年轻人，变成一个面目狰狞、可怕不用化妆就知道是坏人的，这就是人生。当然也有些人可以改过迁善，他本来恐怕误入歧途，后面改过迁善。所以人的可贵啊，就在这里，好的时候跟天使一样，坏的时候比魔鬼还可怕。所以人在这两个之间呢，有这么大的弹性，因为他有自由。所以谈人的问题的时候，就要问他不是本能而已啊，他有另外一个层面，叫做他可以了解、可以思考、可以选择、可以判断，他可以做几乎任何事情。重要的不是你做什么事，而是你做了之后的后果你能负责吗？
这后果产生的效果称作善恶呢，还是说你本来怎么做的动机称作善恶呢？这些就是很复杂的问题啊。所以西方哲学家讨论到人性的时候呢，他们先分析人类社会的现象，有什么样的人性，它才会表现出来什么样的人类社会的现象。你能看到现象，你看不到人性。所以你要了解人性就变成很困难呢，它需要一种特别的本领。宗教家没有问题，基督徒就说了人有原罪，这样就解释了人间的罪恶。那你说人有原罪的话，人性毁坏的话，那人怎么行善呢？他说你别担心，你信上帝就可以行善了。你是佛教徒的话，他说人生啊，太多烦恼都来自于执着，就是看不清，把假的当真的啊，把错的当对的。所以佛教认为缘起性空，所有的性都是空的。你只要觉悟到没有自我，你就不会有自我的执着。你觉悟到没有外在的一切，你怎么会喜欢或者坚持如何呢？所以佛教需要智慧，要靠觉悟。但是我们也知道，你说佛教要一个人觉悟就不再轮回，你如果真的问说怎么样才能不轮回，那个门槛非常高。有一位佛教的高僧啊，他就说20世纪100年里面能够觉悟到不再轮回的只有3-4个人。说实在，听到这样的话，我们也不担心了，反正大多数人都没觉悟，我们有什么关系呢？人少的地方还蛮寂寞的啊。所以宗教有宗教的说法，我们哲学一向尊重的，但是哲学家不能这样讲的。哲学家所靠的是经验，比如说你看到经验上很多人做好做坏，因此最容易出现的一种答案是什么呢？第一个，人性啊是一张白纸，你这张白纸呢放在任何地方，环境会给它影响。比如我们说染于苍则苍，染于黄则黄，社会是一个大染缸，你到社会上就会被社会染成各种颜色。那你说我能不能保持我的纯洁，不要被社会污染呢？那就只好不要进入社会了，因为社会也不见得都是坏的嘛，有些人也在做好事啊。这种说法其实没有什么说服力啊，因为如果你把后天的环境跟影响作为决定你善恶行为的标准的话呢，那么一个人他为他的行为善恶负责任的程度到底有多少呢？比如你到美国的法庭，就可以看到很多美国的律师啊，他们辩护真是讲得很有道理。他说这个人为什么杀人，因为他小时候生在贫民区哦，家里好穷好穷哦，长大之后又被坏朋友所污染，变成是年纪轻轻就贩毒了，就打架了，长更大之后就加入黑社会了，黑社会当然是一团漆黑嘛。所以他今天杀人被抓到不能怪他，要怪他这一路上来的环境。你这样讲的话，这个人你到底该不该判他罪呢？还是说你要判社会有罪？那判社会有罪又不能把社会整个去改变，那你判个人有罪又觉得他很委屈，好像很无奈。所以还有一些律师呢，就把责任归给叫做基因啊 DNA 啊，说他的基因不好，生下来就是会打人骂人。那这个有时候你法官有时候不知道该怎么办才好，因为他确实也不是完全啊他的责任。所以我们先不要想象人有绝对的自由，完全的自由，没有一个人的自由是完全的。完全的自由是一个抽象的概念，根本不存在。比如我现在说我的手可以自由活动，那我能不能我的手现在打墙壁呢？打了之后再收回来，那一定是机器人呢、啊、这手还可以伸缩那么远。我的手是自由的，它的自由只在我的手所及的范围。我这个人是自由的，我的自由只在于我这个人所能力所及的范围。没有范围，自由是空洞的。有了范围之后呢，那个自由啊就要看以什么规则来运作。所以呢，我们如果讲儒家的思想，他谈到说教育，他不会说人性本善的、啊、你说人性本善的话，就跟别人说人有原罪在基本上没有差别哦，都是先设定人本身就有某种道德的价值，而这种道德价值有个问题，因为他还没有自由去做就已经具备了，他根本就不能称为善恶的问题，不能称为道德。所以西方学者在近代以来一直强调一种观念，叫做善不能定义，
比如你问我什么叫善，我告诉你善就是恶的反面。你说那什么叫恶呢？那就是善的反面，这绕圈子了，永远讲不清楚。所以呢，在这个时候就很大的挑战。西方的哲学家他发现人的社会呢，他比较喜欢从负面来看，因为他有一千多年的基督宗教的这个陶冶，使他们感觉到说，看一个人呢，总要相信呢他是软弱的，所以我制定法律的时候呢，就要从他会犯错来约束他，而不能够先假设他不会犯错。所以这是两个很有趣的对比啊。一旦一个人上了法庭，就要做无罪推定，就要先假定他没罪哦，除非你证明他有罪。但是一个人在街上，就要想他可能会犯错，所以各种法律、各种这个，就要来限制他。这是他们的一种方式。啊，他们经常就把这个宗教作为基础，所以就有一句话呢，宗教是道德的基础。比如一个人呢，他为什么行善？因为他信仰宗教，这很合理啊。他信仰宗教的话呢，就不在乎这个世界上善是不是有善报，恶是不是有恶报，他没关系啊，死后自然有就有报应了。所以我们刚刚谈了一些有跟宗教有关的，他在西方也是确实起一种作用。整个西方哲学史上公开说人性是善的，大概只有一个人吧，就是法国的卢梭。但是卢梭说人性是善的，他也有假设命题啊。他说在原始的时代，但是原始的时代呢，人类跟动物一样，他没有行善的必要，也没有为恶的可能。所以卢梭认为，我们现在假设，如果你没有私产的概念，你根本就不知道为什么要做好或做坏呢？肚子饿了看到水果就摘，啊，口渴了看到水就喝，这样就好了。但是后面有了私产，就有问题了，把这块地划起来，上面的果树都是我的，你不能够随便吃了，就是私有财产。所以卢梭提到这一段，就说你看人类社会的罪恶啊，就从这种私有财产开始演变出来了。那这是西方的一种理解。那你问他说，人类本来生来是善的，他也跟你说是原始的时代。说实在，你说人类生来是善的并不清楚啊，因为那时候没有善恶的问题，你只是很多生物之一，只知道求生存而已。善恶往往是你制定的规范之后才有善恶的区分。所以西方哲学谈人性的时候啊，说实在成效不大，有时候就直接交给宗教来解释，因为人性属于本体上的问题，本质上的问题很难去说清楚。但是孟子不一样，孟子是专门挑战这种最严格啊最复杂的问题，他就是要把人性说清楚。因为你不说清楚人性的话呢，你就很难问说为什么你要行善避恶呢？如果你人性不清楚的话，人性不清楚的话，你怎么办教育呢？那有些人他如果没有受过教育，他难道就不能够为善吗？所以人跟其他生物的差别在于，其他生物只有本能，生下来是什么就是什么，永远是什么。一只猫你再怎么养它培养它，它不会变成狮子，它变成胖猫。但一个人呢，你给他好的观念，哎，他真的可以走上正路啊。但是后天的影响很大，没有人可以否认后天的习惯、后天的环境。像美国的行为科学派的心理学家就发出豪语啊，他说我们这一派的学者，你只要把一个婴儿交给我们手上，我们可以让他变成一个圣徒，也可以让他变成一个匪徒。就是这个小孩子你交给我们，我们设定各种环境，可以让他变成圣人，也可以让他变成这个是盗匪。但是这种说法对不对呢？未必正确。因为行为科学派的心理学家专门制造各种情境，叫做制约的情境，来让你反射动作，来形成一种人的性格。事实上这个不见得可以成立，对猫不是对老鼠、对鸽子这些可以，你可以训练鸽子打乒乓球，可以训练老鼠踩踏板，踩了之后就有音乐，都可以做到。但是你不能够如此去限制一个人，掌握一个人啊。我举个最简单的例子，我们以前有一句成语啊，叫做什么媳妇熬成婆，又来虐待媳妇啊，是吗？一个媳妇被整得很惨，自己变成婆婆之后呢，有两个可能。第一个，我现在要报复了，我来整我的媳妇。第二个，我对媳妇特别好，
因为我自己以前被整的时候很痛苦，我现在要特别对媳妇好。那我现在问呢、啊，那这到底什么叫制约呢？同一个人他被婆婆整了，他将来可以整媳妇，他也可以特别疼爱媳妇啊。这种例子多得不得了。所以你如果照心理学行为科学派来说的话，这就是违背规矩了。所以我们没有必要把心理学家这些想法用在人类的身上，人类不是一般的生物。那么像孟子，他接孔子的思想发展，我们就先把孔子一段话说明一下。整部《论语》里面正是谈人性的只有一句话，在《论语·阳货篇》，孔子说的“性相近也，习相远也”。这句话问题来了，宋朝的哲学家从陈颐到朱熹都是大哲学家，他们还怪孔子。你看朱熹的注解，他说孔子此处说的不清楚，他说人性啊是本善的嘛，应该说性相同，这话是对的哦。假设人性是本善的，你只能说性相同，那你现在说性相近不是找麻烦吗？所以陈颐跟朱熹啊还怪孔子没说清楚，他说孔子讲人性的时候是同时讲到气质，因为宋朝的学者很喜欢把人性分成两半，一方面叫做天地之性，每一个人都有天地之性，完全是善的；另一方面叫什么呢？气质之性。什么叫气质呢？就是生下来之后的他那种本能欲望所造成的特质，叫做气质。每一个人都有他的特定的习性嘛，比如这个人生下来就很温和，另外一个人生下来就很勇敢，每个人不一样，这叫做气质。那气质的话，接着身体来说，有的很轻，有的很浑浊。我们也看得到，有些人看起来真是轻飘飘的啊，不是他体重不够啊，而是整个人气质很清爽。有个人看起来并不胖，但是看起来很浑浊啊，就像一个人这个靠这个地心吸力很近啊。哎，这话也对的，每一个人都有气质啊。那我们就要问呢、啊，你能见过没有气质的人吗？没有身体的，没有身体不是人嘛。所以如果人注定要有身体的话，就孔子说的所谓的君子有三戒，血气的问题来了。如果一个人生下来一定有身体，一定有血气的话，他就不可能叫做本善嘛。并且善呢是一种德行，任何德行一定透过自由选择的行动才能呈现。一个人生下来就跟他说本善，这句话没有意义。比如我现在说我认为人性本善，所以每个人都是善的，这就没有意义，因为他没有对照的一个参考的点。每个人都是善的，我现在问谁是恶的，只有狗是恶的。那人跟狗比，那生过狗也没什么稀奇。你说人是善的，每个人都是善的，等于没讲。就好像我现在说每个人都有头，那等于没说嘛，大家都有头，那有头有什么了不起呢？生下来具备的话就不叫价值，叫做事实。所以西方学者为什么认为你绝不能说一个人生下来是善或是恶，你说的话就是宗教，原因就在这里，这是可以成立的。孔子是一位哲学家，他为什么说性相近呢？因为他也知道人性不是本善的，不然就应该说性相同，照陈颐朱熹的说法。但是我们今天就要问呢、啊，我念儒家要念陈颐念朱熹的还是念孔子孟子的？当然是念孔孟的。所以陈颐朱熹后来的思想发展很尴尬、啊，你说人性本善，为什么会有罪恶呢？讲不清楚。到后面发展到王阳明讲说满街都是圣人，这种话说出来大家都会觉得很奇怪了。所以清朝的时代有几个哲学家脑袋清楚的，到清朝了，他们说减一分成朱，多一分孔孟，这十个字很狠啊，就是说你减少一分陈颐跟朱熹，就增加一分孔孟真面目。我们念书都念朱熹的注解啊，那你一路念下来到清朝，说你们啊都上当了。因为呢清朝人很喜欢这宋朝学者很喜欢做什么事呢？六经皆我注脚，我念书的时候六经都是我的注脚，不是我来注六经啊，是六经在注我。到最后变成是扭曲孔子孟子的思想来解释我的立场，这没有必要。当然我们替宋朝学者说一句话吧，他们为什么一定要讲人性本善呢？因为宋朝的时候佛教非常盛行，佛教讲性空，儒家的学者就担心了，我们如果不说清楚性有什么实在的东西，那不是就讲不过佛教的这个性空吗？因为佛教的理论非常完备啊，你看他这个三论天台
法相唯识，一路到华严宗，哇，这个理论太壮观了。那儒家的理论呢，像《论语》有一句没一句的，孟子的话只有他一个人说话啊，大家都觉得好像不太放心了。所以因为佛教力量大，他讲性空，儒家就说性不能是空的，性一定要是实。你一讲实的话呢，就变成是善还是恶呢？当然选善，因为孟子讲过性善这两个字，他就说善就变成本善了。因为你不讲本的话，好像并没有实，那个实质的东西。有时候你看这些历史的学历史发展，很多学者的说法也是有他的委屈啊。我们今天就要把这些事情呢一次说清楚，到底孟子在说什么。孟子所说的是什么？第一个，要把人跟禽兽分开来。他说得很清楚，人之所以异于禽兽者，积息，积息就是一点点，就是我们人类跟禽兽的差别只有一点点。我们有时候会觉得真的只有那么少吗？其实想想看，还真的是不多哦。肚子饿的不吃行吗？口渴的不喝行吗？累的不睡行吗？跟动物完全一样。到个年龄呢，希望结婚繁殖下一代，动物也一样，只是比我们还着急一点啊。那这一点跟动物看起来都差不多的话，请问人跟禽兽有什么差别呢？孟子说一点点，但是他并没有这个说是哪一点，他别的地方说了。我们先把这句话念完，他说庶民存之，庶民去之，君子存之，这八个字就是人跟禽兽的差别一点点啊。一般老百姓把这一点去掉了，君子把这一点保存了。换句话说，一般百姓在孟子心中跟其他的生物没有什么差别，君子有不同，他就保存了这一点的差别，所以成为君子。他举舜做例子，他说舜这个人呢，他这一生呢了解所有的道理，他做的最理想最标准。所以我们就拿舜做例子吧，看看到底什么是人性吧。孟子里面有一段话很少人愿意谈，因为你一谈的话就变成是解释起来会有困难。哪一段话呢？孟子说舜年轻的时候住在深山里面啊，跟树木石头一起住着，跟野鹿跟野猪一起游玩。他跟深山里面的野人呢，差别也是积息。积息这个字出现好几次啊，一点点一点点。所以舜年轻的时候在山里面住，跟深山的野人没什么差别。野人不是野蛮人啊，野人是指那个非常淳朴的单纯的老百姓嘛，就是野人，没受过教育的。请问人性是本善的吗？不是。他说这个舜啊，后来听到一句善的话，看到一件善的行为，内心就忽然发出很大的力量啊，汹涌澎湃，不能阻挡，然后就去行善了。这说明什么？要看到善的行为，要听到善的言语，你才会引发内心这种力量。所以孟子用舜做例子啊，这个例子再好也不过了。因为如果舜都是如此，何况是我们呢？所以我们跟禽兽的差别啊，就在于说我们听到善的话，看到善的行为，内心会有一种力量，让我们自己喜欢去学习，学习之后做出来的才叫做善。所以我们学孟子的时候呢，要很清楚地认识到一点，善是指行为，善是指行为。你行为没有做出来叫做善的话，那谁不会呢？可这一点就很重要了。如果善是指行为的话呢，没有人可以说人性本善，因为行为是要做出来，跟人性本身那是有一段距离的。这就是了解孟子的关键啊。那么说实在，这种关键呢，要这个说清楚的话，可以进一步来了解孟子对于人的生命的一种这个认识啊。孟子把人的身体当作小体，大小的小，把人的心当作大体啊，小代表次要不重要，大代表重要，代表主要。我们有时候觉得奇怪，明明一个那么大的人，怎么叫做小体呢？他的小叫做不重要，为什么？因为动物也有身体，一句话搞定的，动物也有身体。所以人有身体，动物也有身体，从他们相同的地方来看的话呢，那都差不多嘛，有什么重要呢？重要的是你有一个心，心就不一样了。人有心的话呢，代表什么？心这个字有时候古文讲的太单纯了，用今天的话一样，就是人的心包括他可以思考，他可以选择，他可以去要付出行动，都属于跟心有关的。所以这个心可以学习，可以思考，也可以反省，有很多作用。
所以心有时候不知不觉就跟着身体走了，这不好。心如果说独立去反省的话呢，就知道说我不能照本能去做。比如说这边有个座位，哎呀我好累啊，当然希望坐啊，哎，看到一个老人家，这个我想坐就不能够坐了。如果是动物的话肯定坐的，绝不会说我还让你什么，我是动物有什么好让呢，很少。所以呢人就是不一样，在这个地方人跟禽兽的差别在心不在身，心是大体，身是小体。孟子希望我们养其大体为大人，养其小体为小人。来了，小人就是只注意到身体的需求，吃饱喝足，每天好好过日子，不去思考，这是小人。那么大人就是每天都想要去问人生怎么样做才对呢，这个时候该跟别人怎么相处呢，啊，这就是五伦之间还有其他互动的关系该怎么做呢，常想这些问题呢，哎，叫做养其大体。我把我的大体养久了之后就变大人了嘛。所以我们讲大人的时候是就人格来说，小人呢是就他的志向来说，他没有志向，就是过平常的生活而已。所以第一步我们已经区分了，孟子的看法非常准确，因为你要了解人的话一定要从人跟动物的差别来看，你看他们相同的地方的话等于看不到什么叫人嘛。人有身体，动物也有身体，显不出来人的特色。人有心，动物没有这种心，哎，差别就出现了。因此你一定要把差别这一部分呢好好掌握住，就是君子。等于是你做任何事都要问我该不该做啊，是不是我该做的，这样就成为君子了。小人的话呢，任何事情只问得到之后会不会比较愉快比较舒服，哎，我就做，这是小人了，因为他只注意到身体的小体的需要。所以孟子他对人充满信心，当时有很多人呢也想学习了，不过有时候开窍比较晚。有一个人叫做曹娇，他本身背景啊也是贵族，他听到孟子谈很多道理觉得很兴奋，他就问了一句话，他说听你说过人皆可以为尧舜，有这种事吗？哎，我们讲孟子常常讲这句话，人皆可以为尧舜，人皆可以为尧舜，尧舜是最完美的典型啊。你说人都可以做到尧舜，代表孟子对人很乐观的了，只要你愿意你有这个潜能啊，你可以成为跟尧舜一样的伟大。孟子说当然可以。孟子后来觉得这个学生的资质啊不怎么样，因为他问一句话问错了，他说商汤身高九尺，周文王身高十尺，他们两个都当了天子，我曹娇身高九尺四寸，为什么只会吃饭呢？真的很可爱的问题啊！他真的说为什么我只会吃饭呢，啊，我身高九尺四寸嘛，在他们两个帝王之间呢，对不对？一个十尺一个九尺，通通是开国的帝王啊，商汤跟周文王啊，那我身高九尺四寸在他们两个中间，为什么我只会吃饭呢？孟子一听这问题就头昏了，说这种学生收的话至少麻烦。孟子跟他说啊，你穿上尧穿的衣服，说尧说的话，做尧做的事，久而久之就变尧了。你穿上桀穿的衣服，说桀说的话，做桀做的事，久而久之就变桀了。尧代表完美的帝王，桀是下桀啊，最坏的了。这里面就看得出来孟子强调什么习惯的重要，对不对？我学不到，那我穿上这样的衣服跟你一样的，说你说的话，做你做的事，说话跟做事，言跟行，这两个久了之后就觉得，哎，我跟你很像了，也变成好人了，那倒过来就变成坏人了。所以孟子很重视习惯。从这个话我们也知道他不会那么天真说人性是本来善或者这种话说不出口，他不合乎经验。但是习惯是第二天性哦，西方人也这样说，习惯是第二天性哦。你长期的习惯做好事，做久了之后以为自己就是好人了，因为你本能的就会这样去做。做坏事也一样啊，坏事做久了之后不觉得是坏事，到最后在那边坏人了，他开始的差别一点点，最后的结果千差万别。好，孟子就跟这个曹娇说啊，他说你不用跟我了，你回家去找老师多得很。前面加一句话，道像大马路一样，你回家去找老师多得很，什么意思？真诚面对自己的内心，老师就是自己的心，只是
为什么我们不能够把自己心当老师呢？因为我们的心啊都被蒙蔽了，我们的心呢没有经过学习，不了解什么是正确的道理。孟子显然是跟曹教授说，你回家去吧，真诚一点啊，看到老人家心里面觉得不好意思就让座嘛，等于是我的心就可以提醒我自己该怎么做。这里就可以谈到一个概念，叫做良知良能。很多人把孟子说成本善啊，就受这四个字的影响，说孟子说良知良能，那还有什么问题呢？那我们就要问呢、啊，什么叫良知良能？你看他原文啊，他说一个小孩子啊，都知道要去爱护父母，稍微长大一点都知道要去尊敬兄长，这是每一个人都知道叫良知。第二个，每个人都能够做到叫良能啊，良知就是不学而知，没有学就知道，良能是不虑而能，没有考虑就能够做，就是良能。但是这两句话并没有告诉你人性是本来是怎么样善的，没有啊，只告诉你能够做，对不对？你生下来没有人教就知道应该孝顺，但是知道应该孝顺并不等于你做到了嘛，你能够孝顺并不代表你已经孝顺了嘛，所以这里面就有落差了。但是通常念书人听到良知良能都觉得是好的。我这边先把答案说出来，我先问一个问题，良知是善的吗？良知是善的吗？答案是什么？良知不是善的，良知是对善的要求。这句话不能只讲一半的，要不然你只听到说良知不是善的，大家就骂我不是儒家了啊！我现在要说清楚，良知是对善的要求，记得要求这两个字。一个人有良知代表他有对善的要求，良知只要清明，要求由内而发，你只要真诚，要求由内而发，就让你去行善。相反的，一个人有良知，他有对善的要求，他不一定行善啊。我们常常说昧着良知啊，糊里糊涂，哎，良知照样在啊，他照样可以去做坏事。所以良知良能本身不是善的，他是对善的要求。从这句话我想各位可以了解孟子对人性的看法，是把人看作一种具有自由选择的能力，并且他的能力呢会引导他去行善的这样一种生物，这才是人性的一个根本的意思嘛。我们如果说刚刚讲的太长了，你把人性讲成又有能力又这样那样太复杂的话，用一个字来说叫做向，人性向善。我研究儒家几十年了，最大的发现就是这个，不说人性本善，而说人性向善。向这个字什么意思呢？力量。人活在世界上有一种力量由内而发，这个力量称作向。它有一个前提啊，你必须真诚，你不真诚的话呢，力量不会出现。糊里糊涂过日子哪里有力量呢？想吃就吃，想喝就喝，看到别人何必客气呢？但是你如果真诚的话呢，见到每一个人呢，你都会想用适当的方式跟他来往，这叫做什么？力量由内而发，是我要求我自己去做该做的事。这就是孟子的思想，他讲了很多次类似的观念，他很喜欢用比喻。为什么要使用比喻？因为你要描写的人性你看不到摸不到，你要去说别人会觉得你在说什么，哎，只好用比喻。他最喜欢用的比喻是什么呢？火开始烧，水开始流，火向上烧，水向下流。他甚至还说了一个更生动的，兽之走旷，野兽啊在旷野奔跑。什么意思？一个国君是坏的，一个国君是好的，就会使老百姓呢像野兽在旷野奔跑一样走向那个好的国君，因为人性向善。水开始往下流，火开始往上烧，都代表一种力量。请问孟子为什么想尽办法用比喻啊来说明？就因为我们谈的人性并不是一个像桌子椅子你可以解剖啊，可以去分析啊，不像一个太阳月亮你可以观察你可以研究啊，人性是没办法看得到的，你看到的是人类社会的人的行为人的现象，你看不到人性。所以在这个时候只好用比喻了，火开始烧，水开始流。从这里就知道动态的观念，不要把人性看成静态，要把它看成动态。
真诚会引发力量，不要把人性看作具有本质，要把人性看作具有某种可能性，某种力量，这样就对了。好，问题来了，你为什么说向善不说向恶呢？很多人就问了，你说向善固然是可以说得通，那向恶好像也可以说得通吧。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举一个今天生活上可以了解的例子来说明。假设有一个人过了一天，晚上反省一下，他发现自己这一天呢，没有打人骂人，没有杀人放火，心里很难过。这是第一种人，叫做人性向恶。还有第二种人，他过了一天之后晚上反省，发现自己今天没有孝顺父母，没有友爱同学，没有尊敬师长，没有做好事，心里很难过。这是一般人啊，这叫做人性向善。请问哪一种是正常的情况？当然是第二种啊。第一种也有啊，不是没有啊。晚上睡觉发现今天没有打人骂人，没有杀人放火，真是难过，是黑道嘛，对不对？那第二种人就是我刚刚讲的第二种，是正常的哦。像我们都属于这种吧，相信各位跟我都一样啊。睡觉的时候想今天不够孝顺，也不够有爱，也没帮助朋友，心里真不安啊。好，这叫做向善啊。所以你不能因为你找到几个负面的例子，一群这个盗匪，哎，说你看他们这些人证明人性是向恶的，那你大多数人呢？正常的人呢？我们讲哲学理论呢，困难就在这里。你以正常作为标准，才能解释例外；你以例外作为标准，正常变成反常，到最后没有办法说得清楚了。啊，因此关键在于心里安不安，忍不忍。我们讲孔子的时候特别提到三年之伤，心里安不安。孔子讲这个话的时候是希望你真诚面对自己啊，你不肯守伤三年，一年就够了，然后吃得很好，穿得很好，听音乐很快乐，心里安不安呢？说实在，这有时候是个人的不同情况嘛，可能自由心证啊。但是孔子就是要问你心里安不安。孟子怎么问呢？他心里忍不忍啊？你看到别人受苦，你心里忍不忍啊？你心里不忍的话很好，就代表你是向善嘛。所以你看到别人很苦就心里不忍，你心里都很忍的话，毫不在乎的话，看到别人受苦受难毫无感觉，孟子就不客气了，就要说这是非人也，不是人的啊。但是我们也讲过不要担心，孟子如果说你不是人你很生气，孟子说你生气了，哎呀恭喜你，你又变成人了，因为你还会生气啊，别人骂你说你很差劲，你觉得很生气，哎，你还有希望。最怕的是别人骂你是坏人，你说没什么，我就是坏人，那就完了，那就没希望了啊。所以在这个里面呢，我们如果说研究孟子的思想，可以举很多类似的例子来说明。最主要的是他作为哲学家，他要看到人性里面是什么，叫做 insight， 看到里面去。你看到里面去之后呢，才不会对人普遍来说觉得失望。有些人他接触的范围里面恐怕坏人比较多，大家杀人放火做坏事好像不觉得怎么样，他就觉得人生好像没什么意思，因为这些人呢、做坏事都很自然的。但是他内心里面对这些人不以为然，这个不以为然就代表是一个转机嘛。并且很多人做坏事，你认为他真的快乐吗？不见得。他表面上也许为了利益哦，为了利益有利可图，我就去做这些莫名其妙的事，他内心还是不安的啦。所以很多人呢，赚了很多黑钱，就把它捐给功德会，捐给宗教团体，都不敢写名字啊，写无名氏。所以宗教界捐钱很容易啊，啊，你们做坏事了要赎罪，拿钱来，捐了钱之后呢，你就可以怎么样，觉得心里面好过一点，啊。所以呢，像这种作为代表什么？人性还是向善的。所以对人性不要失望。孟子他作为老师，只有一种人不教，哪一种人呢？自暴自弃者。为什么？因为自暴自弃就是认为自己已经是坏人了，我不能行善了，不能行仁，不能行义，那就是自暴自弃。自暴自弃不是考试念书啊。有时候我们教学生，这学生说老师反正我功课不行，我就自暴自弃了，每一科都零分，这不叫自暴自弃。自暴自弃跟考试无关啊，你考不上好学校
那说不定做别的行业嘛。我所知道很多各行业的杰出人物念书很少有好的，你说像美国的这个篮球明星啊，迈克乔丹啊，这边翻迈克乔丹了，他念书念得好吗？可不好呢。但他年轻的时候每天打篮球啊，他打篮球打得好就可以了。但真的可以吗？也不一定。他那一生除了篮球之外，其他地方很多问题都很辛苦的，不容易解决的。打高尔夫球，小老虎伍兹，功课好吗？可不好呢。八岁开始打高尔夫球，打到21岁拿到全美冠军，他怎么可能功课好呢？什么学校都考不上。但是哎，他会打高尔夫球，你从世俗角度来看，找到身份跟地位，找到他的财富啊，可以有私人飞机，这已经够羡慕了吧。但是能打到几岁呢？所以运动员有他杰出的表现，给人类带来很多娱乐跟趣味，没有问题。但是你做个人的话呢，你不能让自己只是运动员而已啊，你还要再进一步啊。这也是为什么很多有钱人呢、啊，像美国的巴菲特、比尔盖茨，捐了大笔大笔的钱呢、啊，做慈善事业，办基金会。为什么？因为他知道说钱赚够了之后，发现觉得不太对，我还要做一个人。你要做个人是吧？拿钱出来行善。像这个都是他们也不见得懂孟子啊，但他就觉得说我这样子好像不太够，我还应该再多做一点事情。所以孟子讲说，你一个人呢、啊，心里忍不忍啊？你看到别人受苦，孔子说你心里安不安？你没做到这些事，哎，你如果扪心自问的话，确实会发现不安，发现不忍。人性就在这个地方显示它的光辉，它的力量。除了这个之外，我们还能怎么谈人性呢？没办法谈呢、啊，啊，因为西方讲到人性的时候，像这个有的从结果论来说，什么叫结果论呢？你做一件事情，结果很好，我就说你这是善的行为。但是结果很好就是善的吗？对谁好？能好多久？也许今天对你好啊，比如说我在这个学生念书的时候，学生考试的时候，他作弊了。我抓到他说，老师这次原谅我吧。好，原谅你，以后说不定说越来越严重了。我以为我对他好，他以为我对他好，但是到最后呢，他就变本加厉了。哪一个坏人不是从小小的坏事开始做成的？中间如果说没有转折点的话呢，就是一路下去啊，要改变很难。相反的，哪一个人他行善不是从小事情开始呢？像这个都是我们可以了解的啊，勿以恶小而为之，勿以善小而不为。所以孟子的思想在我看来很合理啊，因为他并不是单单说人性向善，他还强调后天的习惯的养成，强调环境社会的影响。像他讲过一句很有名的话，父碎子弟多赖，兄碎子弟多报。父碎就是古代农业社会啊，收成很好，今年丰收，这个时候年轻人啊赖就是懒惰，因为家里有钱嘛，好吃懒做。那么如果收成坏的话呢，叫凶岁，经济不好，这时候年轻人呢、啊、就非常凶暴，抢劫啦，这个是欺负人呐、啊、都来了。所以孟子绝对是了解社会现状的，他绝不会很天真的说人性是善的就完了，这样怎么能成哲学家呢？通常我们对孟子的误解啊，就来自于因为他前面几编的顺序啊编得不怎么好。梁惠王、公孙丑、滕文公前面三编啊，大部分都谈实际的政治情况跟这个经济方面的改革，你看了之后就觉得过时了。政治经济最容易过时，古代农业社会现在不是了，古代封建社会有皇帝了现在不是了，所以你谈政治你谈经济，大家看了都觉得说离开我们太远了，好像没什么收获。你管你梁惠王，管你齐宣王再怎么得意，那今天都没有这样的人呢、啊。啊，今天每一个人都有相对的自由自主，可以选择自己的生活，所以看着孟子就觉得很啰嗦啊，并且好像跟自己无关。但是如果你继续看下去，看到离娄编、万章编，就是从中间以后看下去，到告子编最精彩了。告子编就专门谈人性的，那时候你就会发现，哎，
跟他的时代无关，跟他的社会无关，但是跟每一个人自我的反省思考有关。孟子的精彩就在这里。我们举一个简单的例子，比如说他跟告子辩论，告子是谁呢？这个人在孟子里面有相当的重要性。告子说了一句名言，通常都被误会以为是孔子说的，我就趁着机会啊替孔子辩护一下。很多人喜欢说孔子说食色性也，很多人都这样说，这是太遗憾的事情。我在美国念书的时候是20几年前了，我利用周末呢就逛书店。有一次啊，到书店门口看到很多书签，一张张书签小卡片，有一张上面就写这句话，还把它翻成英文， Confucius said eating and sex are human nature。 他把食色性也说成孔子说的，当时我应该把它买下来今天作为证据啊，但是当时很生气就没买那张，但是一直记得这件事情，还把它翻译成英文，让外国人也以为孔子说过食色性也。我不是反对这句话哦，食色性也这句话是一种表面的描写，因为动物也一样嘛，动物也是食色性也嘛，只是你提到人的话呢就不恰当了。我刚刚讲的英文翻译各位也听到了， Eating and sex are human nature， 它加一个 human， 人类。那你这样讲的话就把人看成动物的一种啊，这显然是不够嘛，无法凸显出人的特色。告子说了食色性也，告子。所以告子这个人呢、跟孟子辩论呢、辩论好几次，我只先讲简单的一次。告子说这个仁义啊是后天的，人本来没有仁义啊。那么他说人性呢、就好像叫做杞柳，杞柳是一种树的枝条，很柔韧啊。古时候人做盘子啊，就把这种枝条拿下来把它卷好之后呢漆上漆，哎，盘子就出来，可以装水果嘛，啊，装的做得好还可以装稀饭呢。他说让一个人去行仁义，就好像把这种藤条拿下来做成杯盘，太勉强了嘛，太勉强了。孟子就问他了，请问一个人把这种杞柳树的枝条拿来做成杯盘，是顺着杞柳树的树枝的本性，还是枪贼他的本性，伤害他的本性？我们看了也知道，关键在于什么，你做好事是顺着本性还是违背本性，就这么选择。所以这个比喻你不要管它，因为今天很难想象拿树枝下来枝条弄成一个杯盘，今天买一个水果盘很容易嘛。所以你就要问，一个人行善是顺着本性还是违背本性？如果你违背本性行善的话呢，那何必叫你行善呢？叫你行善变成违背人性了，太勉强了吧。那如果说叫你行善是顺着人性，那有什么不对呢？所以如果你顺着杞柳的树枝的本性做成杯盘，那树枝也很开心嘛，你顺着我的本性让我对人类更有用。那如果说你用火来烧，用刀子砍，要慢慢折磨那个树枝的枝条啊，做成杯盘，那太痛苦了吧。所以行善是什么？行善是违背人性吗？行善痛苦吗？或者行善是顺着人性，行善快乐，行善反而是人性的要求可以实现。像这样的例子很多。所以我们第一步今天先说明什么，理解人性的关键在古今中外都是一个难题。我们看到孟子谈这些问题啊，用各种比喻想各种办法去说明，不是孟子的问题哦，是人性本来就很复杂嘛。我们自己也觉得你说向善，但是为什么我常常想做坏事呢？那你说我有原罪，那为什么我早上起来又很清明想做好事呢？对不对？每一个人都有复杂的这种各种相反的经验都有。但是作为哲学家，他不能够说既然这样的话就说什么善恶混，就有这样的主张，说人的性有善有恶，这等于没有讲嘛。因为你所有对人性的看法最后都要回答一个问题，为什么人应该行善避恶，就这个问题。古今中外的人的社会都要问你说你应该行善避恶，你要问为什么，为什么我应该行善避恶。你先不要问善恶怎么规定，善恶怎么规定下一次我们再说。任何社会都希望人行善避恶，为什么？你如果不了解人性的话不可能回答嘛，你只能从外面加以限制。
从外面加以限制的话，阳奉阴违，到最后整个社会更容易这个瓦解。所以为什么儒家里面的孟子特别重要，是因为他把人性的问题啊正面去思考，好好去想说我怎么去判断人性是什么样情况啊。我们下一节课就要说明，了解人性的关键在于心，人的心有四端，从四端去了解，就知道什么叫做人性向善。我们这节呢先谈到这里，谢谢各位。